谢谢。那这样就结束了。主任，你马讲。哪有这么简单呢、来，学妹敬学姐三杯，学姐呢敬学妹三杯，两个呢再对敬三杯，各科主任呢再各敬一杯。就是这样，厉害，加油啊！喝出来了。晚上还要值班啦。值班不用担心啦，我都穿值班服来了。那值班我直接帮你值就好了。赞！再喝下去要出事了啦。怕什么啦？这边都是医师。需要急救，没问题的啦。这个一轮全部喝下去，我们真的要送救护车了。我们医院急救救护车服务最好，随高随大。喝！真的你们也要喝？好！谢谢大家，大家请坐，坐下来用力喝，好不好？不好意思。